以后太子还那么小，你怎么忍心让我？上一世，我为了让自己的儿子上位，谋害皇帝有孕的嫔妃。你好可惜。勾结朝臣，逼宫皇帝。有错。皇帝，今日便是你的。亲，我机关算尽，却功败垂成。江明珠，你个毒妇！你害死了婉婉侯的孩子，你该死！江明珠，你伤害了我孽郎，我要杀了你！我大气最恶毒的太后，最终死在了一双儿女的手上。皇后娘娘，皇上已经在神医，在来的路上，神医一定能救活太子的，来不及了！你要干什么，孩子？皇后，不管你信与不信，今日太子落水一事与哀家无关。这一世，我将不再为那双白眼狼儿女筹谋，洗心革面，重新做人。太后，今日我儿若是活不成，我便和你不死不休！放！你竟敢污蔑哀家！太子落水一事与哀家无关。皇上驾到！小爷不从啊！学生，学生，太子如何？皇上放心，太子已无大碍。学少，今日若不是你，太子便救不活了。皇后娘娘，救太子的并非在下。什么？学少，你此话是何意？在我救太子之前，已经有人给他服下了保心丸，若不然也等不到我来。保心丸？保心丸乃是我师祖所制的保命丹药，世间少有。如此说来，太后方才给叶儿喂的，便是保心丸。儿臣替太子谢过母后。谢就不必了，只要皇帝和皇后不要再把哀家当做杀人凶手便是。唉，哀家这恶毒的形象已经深入人心，也无需刻意改变了。只要他们不记恨哀家就行了。是臣妾被追幽蒙了心，误会了母后，求母后宽恕。哀家罚了，退下吧。李德，恭喜宿主开启反派拯救系统。什么声音？什么声音？宿主每一次对南宫琴的善意都可获得生命值。目前南宫琴对宿主的仇恨值为178%，若仇恨值超过200，宿主将被南宫琴杀死。
你这劳什子反派系统到底是什么？有何用？宿主态度不好，新手大礼包延迟发放。啊？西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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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子，主子，监安侯求见。大哥，让他进来。大哥今日来是为了太子一事吧？太后还是太着急了些。现在皇上有意进宫，若是被太子的事情刺激的太狠了，指不定会做出什么事来。上辈子大哥劝不动我，只能跟着我一起造反，最后落得个尸骨无存的下场，是我害了他。大哥误会了，今日太子落水一事不是哀家做的，否则哀家也不会拿出宝心丸救太子。如此便好。另外，太后吩咐臣的事，臣已经办妥了，只等后日上朝，定向皇上奏报。你说什么？太后不是让我和二弟在朝堂上阻止皇上实行的新政吗？我们已经笼络了不少朝臣，定不会让皇上如愿。妖兽啊！如今有了这反派拯救系统，对皇帝发难，如今只会加快我的死期。皇帝实行新政是好事，你们不得阻挠。啊！大哥，我今日跟你透个底，我眼瞅着臣儿越发不像话，哪里是做皇帝的料？这现如今的皇帝是个好皇帝。太后，您不想再争了？不想争，哀家现如今只想过清净人。太后，其实大哥也无意再争，只是今即便是你我相对，二弟那边恐怕也不愿意呀。上辈子便是江素撺掇我而造反，导致江家覆灭，江素更是带着臣儿投了敌国。大哥，你只管去通知自己人，不要轻举妄动。二哥那个哈若，由他去。王爷还未通传。我那逆子。江冰珠，你个毒妇！你害死了婉婉侯的我的孩子，你该死！怎么这么恶毒啊！婉儿她乖巧懂事，哪里不如你能演啊？你这么羞辱她！你这是为了那民女来向哀家讨说法啦？母后，孩儿只喜欢婉婉，婉婉是孩儿的救命恩人，婉婉必须是孩儿的正妃。上辈子这个逆子为了谢婉弑我，这辈子我便当没了这个儿子。你当真要娶谢婉？孩儿的正妃只有婉婉，如若不然，孩儿宁愿终生不娶。既如此，那你就娶吧。母后，你说什么？你不是自诩已经长大，可以为自己行为负责吗？那这样的话，你的事情尽管自己做吧，不要再来跟我哀家。好了，既然母后都这么说了，那孩儿就自己做主了。还望母后不要暗中阻挠，否则别怪孩儿翻脸。这王爷也太不懂事了，竟然为了一个民女和你翻脸。在他心里，哀家连谢婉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既如此，便成全了他。主子，王爷年轻不懂事，您真要放手不管了吗？哀家再不放手，他都要将哀家当仇人了。哀家倒是想好好瞧瞧，他与那谢婉是不是真能成一辈子的夫妻。皇上，会是属下拿到的消息。太子落水一事，线索竟全都指向太后。皇上，太后为太子殿下拿出了宝心丸，若真是他害的，又何须多此一举？朕知道，这摆明了是有人在背后操纵这一切。朕只是生气，这究竟是何人，竟敢在朕的眼皮底下诬陷我？去慈宁宫里。是。儿臣见过母后。
皇帝过来，可是查到了什么人对太子动了手？儿臣查到了证据，可都是指向母后的。啊？儿臣知道，此事必然不是母后的意思。可如果真要查下去，这后宫恐怕需要母后配合。这上面光慈宁宫的人就有4个，竟还牵扯到了安乐公主。就因为涉及到母后和安乐那边，朕才特意来请示母后。皇帝，这上面的人，你尽管让林显拿下，哀家绝不做。谢母。男主信任度增加5%，恭喜宿主获得3枚保心丸以及10颗10全大补丹。这系统这么好，保心丸如此珍贵，竟给了我3颗，还有10全大补丸。太后娘娘，不好了！可是早朝上，大爷称并未上朝，二爷他带着不少朝臣，当众阻拦皇上施行新政，更是以头枪地，要以死相见啊！什么？皇帝怕是要气坏了。主子，二爷这样和皇上作对，皇上怕是会把这笔账记到主子您的头上。哀家得先跟皇帝通个气，这天下还没有谁能让哀家背黑锅。他江素也不行。岂有此理！朕迟早要将他们碎尸万段。皇上，江苏那厮多半受了太后的指使，至于江蕙，奴才让人打听了，他根本就没病，只是装病没来上朝。皇上，太后娘娘请您去慈宁宫一趟。皇帝可知哀家今日叫你来，所为何事？母后，新政的推行势在必行，朕绝不退让。新政的推行动了太多人的利益，朕知道，可是为了天下的百姓，朕不得不这么做。皇帝可知朝中为何有那么多大臣阻挠？母后，您又何必明知故问？皇帝，哀家若当真要反对，必是一招出手，永绝后患，又岂会给皇帝你留有余地？朕不是太后授意。今日朝堂中站出来的朝臣，除了江素的爪牙，还有绝大多数的忠义。历朝历代新政的推行，哪一次不是用鲜血和杀伐铺路？皇帝如此急功近利，必不可成。那依母后之见，朕应当如何？皇帝刚开始切不可大刀阔斧，应当给众朝臣一些小利益，再许许图之。等到他们尝到甜头之后，再逐步推行新政。姜还是老妈，儿臣受教。太后，二爷来了。母后，那朕先退下来。皇帝先别走。江素这回一来，必是为了新政一事。皇帝且躲到屏风后头，听听江素怎么说。太后与我不是死对头吗？这是为何？哀家怎么说，皇帝未必会信，不如皇帝自己听听，方能。小妹，你到底怎么回事？皇上推行新政，分明是想瓦解你手中的势力，
你为何阻止大哥为难皇上？二哥，你这是来质问哀家？不敢。哀家的意思已经告诉过大哥，难道大哥没有转告给二哥吗？小妹，我不明白，一旦你的势力被瓦解，便是皇帝翻脸的时候，到时候后悔可就晚了。莫不是太后往日的发难，皆因江素所为？新政的推行的确会瓦解哀家的势力，但却惠及天下百姓。皇帝是个有远见的明君，这一次哀家支持皇帝。小妹，你手中的势力不可瓦解的。你想想着，这天下该是他的，为了陈儿，你也不能退让。将军忽然生气。警告！警告！男主的仇恨值即将突破200。臣儿内不得信，若是他当了皇帝，这大齐怕是要亡国。这事你不必再提，你也不要再有这样的妄想。小妹，陈儿还小，你好好教导，定不会比皇帝差的。烂的上墙，都到了娶妻的年纪，还要哀家如何教？行了，退下吧。皇帝，你可听到了？太后既然都挑明了，那容朕再问一句：太后难道真的不想让齐王当皇帝吗？那太后之前所做那些事情，又如何解释？哀家之前是有过这样的心思，毕竟哀家是个母亲。但承认是个没出息的，哀家也就断了这样的心思。母后果真这么想？不管你信不信，哀家如今只想安安生生的过几年快活日子。好，若母后真能做到，那朕也许萧苏河南功臣之事，必不会祸及太后及江家。男主仇恨值减10，奖励宿主大礼包1个。这些是什么？这些是什么？红薯，红薯高产杂粮作物8000到1万斤。若真有这样的产量，那大齐将不再缺粮食，每年也不会再有那么多饿死的百姓。玉米，亩产2500斤，此物称为土豆。亩产竟然能高达1万斤，系统若是奖励我一些金银珠宝，倒是不稀奇，唯独这个是惠及天下百姓的好东西。方若，主子，这些是什么？这些是惠及天下的好东西，你派人将这些粮食带到庄子里栽种起来。书籍记载的是栽种方法，记住，切勿出错。是，主子。还有一点，切记保密。奴婢明白。太后娘娘，不好了，安乐公主出事了。安乐，小明珠，伤害我的孽郎，我要杀了你！逆女，前世她骄纵无礼，到处惹祸，我因爱女心切，盲目为她出头，这一世我就当没了这个女儿。听说公主在御花园里受了欺负，叫您尽快去看看呢。哼，她能受欺负？她不欺负别人就不错。走，去看看。母后，你一定要给女儿做主，女儿头就是因为他们所烧的，他们胆敢将我烧成这样，定是没有将母后您放在眼里，你定要狠狠惩罚他们。
母后，事情不是这样的，哥哥他并非有意，他也是为了护着儿臣。母后若要罚，就罚儿臣一个吧。母后，刺猬的伤是儿臣造成的，儿臣愿承担一切。上一世，又是这两个贱坯子！我刚被母后责骂完，凭什么他们这么开心？走。侍卫，你干什么？哼，那也是你叫的。给本公主封赏，把本公主的血舔干净，本公主就饶了你。南宫羽，你不讲道理。我哥哥是齐王，我的母亲是太后，我就是道理。别小心！公主！误会容了！快杀母后！我要杀了他们！快去！好。母后，都是他们！来人，把他们2人都给我拖出去，杖责20。上一世我护女心切，不问青红皂白打了他们20大板，南宫受过状，南宫瑾更是因此坏了身子，怀不上孩子。母后，这事儿他们谁也逃不了。人家闭嘴！母后，人家闭嘴！母后，你为什么打我呀？说吧，发生了什么事？一五一十的交代，如有不实，哀家即刻送你去慎刑司。太后娘娘，刚才安乐，你还有什么可说的？那不管怎么样，女儿头就是为了南宫寿所伤，您不能就这么轻易放过他们。哀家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又蠢又毒的东西？那不是你的仇人，是你的兄弟姐妹，自己有错在先，倒还不放过他们了。母后，您疯了吗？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你这么对我，你会后悔的。死东西！太后娘娘，公主殿下这回怕是真的伤心了，要不奴婢去哄哄？不必，都是以前哀家惯坏了他，让他自己好好反省反省。起来吧。你这副羸弱的样子是做给谁看？哀家自抚养你们2人，是少你们吃，还是少你们穿了？母后误会了，是儿臣自己身子不好，不生气。太后手下留情。太后息怒，阿树和阿锦这2个孩子不懂事，可到底是皇室血脉，还请太后从轻责罚。这个苍奸，平太妃倒是好心。臣妾知道安乐公主伤得严重，太后心里有气。可即使您是高高在上的太后，这件事也不全是他们的错。平太妃这是在……多谢平太妃，母后处事公道，并没有对我们如何。别人的女儿怎么就那么聪明，一眼就能看出平太妃是在故意。唉，不想你的孽障。平太妃可听清楚了，以后要做好事，可得搞清楚事情的缘由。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跟他们兄妹俩有仇，恨不得哀家处置了他们。臣妾没有这个意思，只是他们母亲在的时候与臣妾十分交好，因此想要多照顾他们几分。平太妃可别说笑了，你们要是好姐妹，那珍妃为何把他们兄妹俩托付给我？可见珍妃也没有把你当成什么好姐妹。行了，哀家对你们所谓的姐妹情缘并不感兴趣，不如你给珍妃上几炷香，让她晚上回来跟你好好聊聊，再叙叙姐妹情缘。行了，先皇已经不在了，做这副样子给谁看？
这是哀家珍藏的十全大补丸，一共有10颗，你每个月吃1口，即便是天生羸弱，也能调养好。这系统奖励的大补丸刚好派上用场。多谢母后。多谢母后。方若，去查查那个平太妃。以前哀家倒是小瞧了她，没想到这不声不响的，倒是没少笼络人心。我只是担心，才上前劝说了几句，没想到太后居然这样指责我。以后阿寿兄妹要怎么看我？太妃，太后的脾气你也知道什么样的，她的话您就别往心里去了。是啊，皇上说的对，那我往后便少去自讨没趣。皇上，今天的事情，臣妾也听说了。嫔太妃好歹也抚养过这段时间，太后愈发不服。臣妾倒觉得太后处置的已经很公道了。听说安乐公主被太后打了2巴掌，现在还在屋里头哭呢。安乐性子刁蛮，就连我们的太子也被安乐欺负，是该的。不过太后现在的手段是愈发粗暴，连安乐公主都打。太后，太子落水一事查得怎么样了？这属下刚查到了一些线索，皇上让属下即刻禀令国母。没想到这事竟然有平太妃的手笔，她倒是不遗余力的给哀家树敌。南宫硕兄妹这些年被苛待，居然也是平太妃拦截了主子您给的月钱，当真是胆大。去，派人把这事儿透露给南宫硕兄妹知道。是。太后娘娘，不好了，少安宫的2个宫女服毒自尽了。是平安和福宝。就是。回禀太后，属下查到的消息便是他们2人。此刻说什么服毒自尽，绝不可信。岂有此理！平太妃竟如此心狠手辣。起驾，去乾清宫。平太妃曾经也抚养过这段时间，朕还是了解平太妃。母后，那2名宫女说不定也是被人安排的，因此动干戈不合适吧？哀家连慈宁宫都让你上来了，他寿安宫就大动干戈了？莫非在皇帝心里，他这个太妃比哀家这个太后还要尊贵？儿臣倒没有这个意思，只是如今那2名宫女已死了。无论如何，他平太妃都有管教不严之罪。去，把平太妃带来。是。见过皇上，娘娘静安。哀家可一点都不安。你宫里出了谋害太子的宫女，莫非以为杀人灭口就能掩盖过去？太子这么聪慧可爱，臣妾喜欢还来不及，又怎会害他？请皇上明察。人都死了还怎么查？这时候有恃无恐，是故意的。不管那2个宫女是否受你指使，总之，哀家治你个管教不严之罪，无过法。母后，平太妃到底也是抚养过儿臣的，还请您看在儿臣的颜面上，从轻处罚。既然皇帝都这么说了，那哀家也不好重罚。平太妃，去慈宁宫门口跪下。太后，皇上，是臣妾认罪。什么？加害太子的居然是平太妃！乾清宫放出了消息，如今死无对证，太后只好小惩了平太妃。本宫和平太妃素来无过节，皇上待她更是宽厚，没想到她
他居然这么狠心。可到底平太妃是抚养过皇上，此事若不是太后，恐怕皇上便要轻轻接过去了。抚养过皇上又如何？动本宫的太子平太妃，你给本宫等着！主子，边关传来消息了，他可还好？大将军又打了胜仗，这下那些鞑子再也不敢侵犯咱们大秦了。皇上下令嘉奖，秦将军不日便可以班师回朝。太好了，这么多年，他也是该回来了。主子，您和秦将军少年情分，原先都已经定下婚期，若不是一朝被选入后宫成为继后，恐怕早就已经芳若。别说了，我如今35岁，不过是个半老许娘，我与他也绝有可能。男主仇恨值+5。怎么回事？莫非皇上知晓我与秦将军的事？方若，你快去打听打听，皇帝今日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好，快去！是。发生何事？非要大半夜的闹起来？他让母后休息了。智答应和侍卫私通被人发现，皇上震怒，儿臣六神无主，这才来请示母后。此事正是哀家故意安排人揭露的。皇后，你是后宫之主，发生了这样的事情，你应该好好整顿一下后宫。太后这是愿意放权给我管理后宫了。母后，儿臣心里没底。皇后，你是一国之母，理应承担起管理后宫的责任。趁着这次的事情，把上次太子落水一事也彻底查清楚，尤其平太妃的宫，给哀家好好查查。儿臣明白了，谨遵母后吩咐。多谢母后体恤呀。主子，这次皇后肃清了后宫中平太妃2/3的人手，真可谓大快人心。对了，我让皇后去查平太妃的寿安宫，皇帝那边什么反应？皇后让人给奴婢带话了。上次太子落水之事，皇上本来想偏袒平太妃，但智答应私通之事让皇上很生气，也就不管了。这智答应当初可是平太妃送进宫的，短短3日就有2次失察之责，皇帝对她失望也是应该的。唉，智答应，别怪哀家拿你做法子。不仅如此，太后您放权让皇后治理后宫，皇后在皇上面前说了不少您的好话，现下皇上对您的印象也好了不少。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10，获得系统奖励。咦，这系统奖励那么多呢？哎，方若，哀家乏了，退下吧。是。奖励呢？主子，皇上今日早朝又提了新政的事儿，二老爷在朝堂上又联合朝臣对抗。这个江苏，哀家明明已经分布过他，竟然要背着哀家胡来。南宫瑾这个狗皇帝，分明已经告诉他江素所为与我无关，竟还把仇记在我头上。月牙，去把江素给哀家叫来。是。江素，哀家明明已经告诉你，别跟皇上作对。小妹，我已经很忍着了，可皇帝现在的肚子是越做越大，我不能让他再这样继续下去。江素，
哀家先是太后，然后才是你的小妹，三番四次违背哀家的意思，莫非是要造哀家的反不成？小妹啊，不，太后，陈婉婉不该有如此心思。哀家再给你一次机会，把反对皇帝的朝臣劝退，如若不然，哀家就全当你不是江家的人。是，臣明白了，一切都听太后的意思行。方若，现在什么时辰了？辰时已过，皇上应该已经下早朝了。希望这次二哥不要再让我失望。男主仇恨值减10，恭喜宿主能继续苟延残喘。狗系统说话那么难听，看样子江宿这次配皇帝推行新政。主子，您怎么知道？对了，方若。让你去庄子上栽种的粮食情况怎么样了？主子放心，这些粮食比传统粮食收成要快，第一批应该很快就能结果了。啊，怎么又是丹药？宿主，这次的丹药是美容丹哦，吃了可以排除身体毒素，让人看起来年轻10岁。什么？吃了能让人变年轻？我如今34，吃了岂不是可以变成24的模样？是的，宿主。不久后，秦萧便要回京。虽然我与他再无可能，但我还是希望在他面前依旧美丽。天哪，哀家仿佛回到了10年前。主子，晚膳准备好了。知道了。主子，奴婢怎么觉着你好像变年轻了？哎呀，你就知道恭维哀家，大概是最近操心的少，精神好些罢了。奴婢说的是实话，旁人若是不认识您，光看您的外表，指不定还以为您是个未出阁的姑娘呢。好了好了，求你是嘴甜的。这美容丹只能吃1颗，若是再服用，变得更年轻，恐惹人怀疑。不好了，太后侄女，公主她上吊自尽了。什么？让我母后过来，不然我今天就吊死在这儿。太后来了，公主，公主，公主殿下，你可别想不开呀，公主，我要去死！公主。他要去死，便让他死好。这逆女岂会舍得死？那身子上定是做了手脚。太后，求求你救救公主吧！公主殿下，她只是一时破气想不开。是啊，太后，公主自从被你熏制回来之后，就一直郁郁寡欢。你若是能对公主说句软话，公主必能回心转意。哀家确实不疼她了，这么个白眼狼，若是因为这么点小事就要去死，那便去死好了。公主，戏也看完了，哀家也累了，回宫。母后，你倒是如此狠心，不要我这个女儿了吗？不要了，这么个白眼狼女儿，哀家要不起。母后你怎么能这么对我？母后，我就知道母后是在乎我。哼，刚才装的那么绝情，待会儿就算哄我，我也不会轻易原谅。你们2个伙同公主一起欺瞒哀家，并在受公主胁迫，死罪可免，活罪难饶，自己掌嘴100。母后，你回来！母后，主子，公主现在年纪还小，再长大一些会懂事的。儿孙自有儿孙福，如今很多事情哀家不想管，也没经过。前头怎么又哭上了？菲菲娘娘，现在真的没有了，你不能不讲道理呀！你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嫔妃，居然敢这样同本宫讲话，继续张嘴！
李贵妃，李贵妃的父亲在武将中也是数一数二的，如今这是仗着身份欺负小嫔妾了。主子要管管吗？不了，与哀家无关，哀家才懒得多管闲事。走吧。是。系统提示：安嫔怀有皇弟子嗣，请宿主阻止李贵妃伤害安嫔，保全皇帝子嗣，获得皇帝好感，减轻仇恨值。住手！太后，求太后做主，嫔妾不知道自己到底做错了什么，让李贵妃如此糟践嫔妾。跪在地上这个，瞅着也不是个安分的。臣妾参见太后。贵妃，你适可而止。安嫔好歹是皇帝的妃子，你这样作践她做什么？太后，是安嫔她先顶撞臣妾在先，臣妾这才小惩大戒。臣妾的肚子好疼。安嫔，本宫长的是你的嘴，你肚子疼什么？少在装模作样。李贵妃是个性子直的，安嫔只是怀了孩子，故意来碰瓷。太后娘娘，娘娘，嫔妾的肚子真的好疼，求你，求我，求您了。传太医。是。扶她起来。不对，这贱人难受的样子不像是演的，难道她为了陷害我，不惜以她的孩子做戏？太后，臣妾不知道安嫔怀有身孕，而且安嫔今日她是故意来激怒臣妾的。参见太后娘娘。太医，务必保住她的孩子。是。太后娘娘，嫔妾死不足惜。但贵妃娘娘她不该残害皇嗣啊！贱人，你闭嘴呀！臣妾参见母后。太医，安嫔肚子里的孩子可保得住？太医，安嫔肚子里的孩子可保得住？回皇后娘娘，安嫔月份浅，胎气不稳，今日幸亏太后及时召唤，否则安嫔这孩子定保不住。皇上驾到！太后也在，莫非又是这个恶毒的妖妇要谋害朕的孩子？皇上，你可要为臣妾做主啊！没事便好。皇上，臣妾不知道安嫔怀有身孕，而且她……闭嘴！滚回宫去，朕稍后再跟你算账。走。皇上，今日多亏了母后及时赶到，如若不然，安嫔的孩子不保啊！此事竟不是太后做的。儿臣谢过母后。恭喜宿主获得男主好感，仇恨值减20，获得礼包1个。又有礼包。行了，安嫔眼下已经没事了，剩下的事情你们自己处置，哀家就不掺和了。西桃，西桃，我礼包呢？一起搬。女子服下此药，能与男子行房，便能怀上男童。我一孤寡老太太，要这有可用。秦将军倒是还未去，不行不行不行，好不正经。
房若，这天气太热了，再去拿些冰来。这可不行，主子，若是太过寒冷，你的老毛病又该犯了。我这老毛病，上一世我还是皇后的时候，因和贵妃相斗，皇上罚我大冬天跪在乾清宫门口，这才让我的腿落下了病根。也罢，要不去御花园走走，现下傍晚也不是很热。不去，秀女们进宫闹腾的厉害，哀家可不想看戏。太后娘娘，秀女江瑶求见。江瑶，二哥的女儿。正是。江家女孩进宫参与选秀的有几人？大爷嫡女江月，二爷嫡女江瑶。江月倒是个安分的，至于江瑶，这会子就找过来了，是生怕大家不知道她是哀家的侄女儿吧？奴婢听说这二小姐自进宫以来，可猖狂得很呢。说说，都得罪了哪些人？听说得罪了不少秀女，其中连丞相之女都被二小姐掌护过。若不是丞相顾及二小姐是您的侄女，想必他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真是不省心的。那主子要不要见下二小姐？让她回去，告诉她好自为之。若是再仗着哀家仗势欺人，休怪哀家不留情面。是。二小姐，太后说了，莫要再仗着江家的身份惹是生非，否则她也顾不得二爷的情面。什么？姑母不会这样对我的。再继续通报一下，我今天一定要见到姑母。二小姐，这是太后的原话，您还是回去吧。皇上，太后娘娘请您去慈宁宫一趟。太后这会儿叫我过去，怕是为了选秀之事。朕还在疑惑太后最近为何如此安分，原来竟是为了江家女之事。皇帝可知哀家今日叫你过来，所谓何事？母后莫非是为了选秀一事？不错，江家女子也在选秀范围内。哀家今日叫你过来，正是为了商讨此事。太后果然是为了让江家女子控制我。母后，江月和江瑶，朕都会好生照顾，只是这位分上。皇帝，哀家并没有想让江家女子进后宫的意思。大房已经选好了人家，选秀结束之后，哀家希望皇帝能为江月赐婚。母后的吩咐，朕自然是会遵从。只是不知道舅舅他相中了哪户人家。大理寺少卿徐尚臣。哀家知道，这徐尚臣是皇帝的心腹。如今推行新政困难，若江月和徐尚臣在一起，那有些事情就更好办。难道太后要让江月牵着朕的心腹？母后，这事儿毕竟是徐爱卿的终身大事，朕还是要问过徐爱卿再做决定。皇帝思虑周全，那便问过之后再做打算吧。母后，那江瑶……母后，那江瑶……那江瑶又蠢又土，野心还不小。听说进宫后没少闹腾，方才还来叨扰哀家。皇帝你自己看着办，哀家不会有任何意见。太后竟然不扶持江瑶。另外，哀家听江回说，曾见过敌国之人和江素有私下往来。皇帝，你要多留心些。母后是说江素有通敌卖国之嫌。太后如今这是怎么了？这等对江家如此不利的事，也同我说。这事还只是有苗头，皇帝多盯着总没错。儿臣不明白，母后您不是……皇帝，
哀家先是大齐的太后，然后才是江家的女子。若此事真有苗头，不必皇帝亲自动手，哀家必大义灭亲。多谢母后提醒。哀家罚了，退下吧。那儿臣便不打扰母后静安了。方若，听说魏丞相有一贵女叫魏青青，也到了选秀的年纪。是，听说性子极好，长得也出挑，大家都在猜皇上有意封魏小姐为贵妃。哦，如此，哀家倒是想见见这位魏小姐。听说她去了平太妃那儿。去平太妃那做什么？平太妃近日有意为她儿子周王相看，不仅召见了魏小姐，还相看了好几位秀女。周王，前世南宫晴太子早逝，膝下亦无其他子嗣，整个大齐的皇位空悬。我临死前方得知南宫晴有意将皇位过继给周王。方若，去查查先帝和平太妃的关系。您的意思是？哀家怀疑，先皇和平太妃的关系并非表面如此淡漠，或许哀家和皇帝都成了那母子的挡箭牌。这花开得真美啊！这花没你好看。王爷，王爷，宫中传来消息，太后召见了不少秀女，只留下丞相嫡女魏青青，线下都传言是为您选正妃。什么？王爷，婉婉自知配不上您，不敢奢求正妃之位，您可千万不要因此跟太后生了嫌隙。婉婉，你还是这么善良。可这一次，分明是母后食言。她明明说过不插手我的婚事。你在这儿等着，我这就进宫讨个说法。主子，有魏小姐这样的好王妃，想来王爷能收心了。谁说我是要给那逆子选妃啊？那逆子心里只有那叫谢婉的民女，就算再好的姑娘给了他，也是耽误人。母后呢？我见母后。母后，去！放肆，长儿，你真是越发没规矩了。母后，您当初说的好听，不插手我婉婉的事，如今为什么要反悔？哀家何时反悔了？那魏青青就算是丞相嫡女又如何？母后自己利益熏心，竟想利用我的婚事替你拉拢人脉，一派胡言！母后，我的正妃只能是婉婉，您非要插手，那以后就当没我这儿子。你当真要为了那民女与哀家断绝关系？如果母后执意要插手儿子的婚事，那儿子只能这么选。好，很好。既然如此，那你往后也不必再往慈宁宫跑，哀家就当没生过你这。母后竟敢拿这种事开玩笑威胁，母后别后悔。王爷，王爷，主子，你真的让王爷就这么走了吗？你也看到了，他都已经没救了。吩咐下去，断了给齐王府的供给，往后他休想从哀家这里拿到一分好处。王爷不善经营，王府又花销巨大，若断了供给，王爷以后的日子怕是拮据了。哀家心意已决，你只管去办。是。陛下，秦王殿下求见。让秦王进来吧。皇兄，臣弟今次来是想求您为臣弟与谢婉赐婚。这事朕不同意。你堂堂郡王，却娶一个平民女子，你母后也不会同意的。皇兄，母后已经答应了，我谢婉的事她不管，我想娶谁娶。你先回去吧，此事还是从长计议。皇兄，臣弟告退。母后，秦王找过朕，
非要取一名叫谢婉的民女，还说是母后您同意了的。既然他觉得这个谢婉千好万好，那皇帝不如成全他。母后，您切莫和皇帝赌气啊！堂堂郡王娶一个民女成什么样子？此事不能由了他的性子。哀家就当没了这个儿子，况且他还是个不成器的。若是娶了哪家嫡女，反倒是耽误了这家。可是母后，行了，此事皇帝不必再劝。倒是12皇子，眼瞅着也是要娶正妃的年纪，不如趁着这次选秀，给他选个合适的正妃吧。太后难不成想笼络南宫硕？皇帝，哦，儿臣知道了。皇帝不必多想。哀家若是想笼络12皇子，又何须等到现在？只是因着珍妃的嘱托罢了。儿臣不是想这个，儿臣是在想12皇子正妃的人选，母后有中意的？平太妃想抢魏青青给周王做正妃，如今是没这个机会了。哀家瞅着魏丞相的嫡女魏青青就很不错。魏青青？怎么了？莫非皇帝已经相中了她？倒不是朕对她有意，只是先前平太妃也到朕这儿来过，为周王求过赐婚，所求娶之人正是魏青青。哦，那皇帝是怎么想的？太后救了太子，这个恩情得还。母后，朕打算先给12皇子封个郡王，再将魏青青赐婚于他。可周王那边，母后有什么打算？就是这句话，就是这句话。平南侯府的嫡女谢盈盈，皇帝觉得如何？全凭母后做主。哀家倒是觉得这谢盈盈是这批秀女中除了魏青青以外最出类拔萃之人。母后的意思，儿臣明白。主子，那谢盈盈虽然比不上魏青青，但也十分不错。周王哪里配？白白便宜了平太妃。谢盈盈表面温顺，实则彪悍很多，并且体寒不能生育。哼，上一世谢盈盈自己生不了，还不允许别人纳妾，最终啊，她丈夫连个子嗣都没有。竟是如此，那谢盈盈嫁过去，周王府可有热闹瞧了。王爷，王爷，王爷，皇上给魏家嫡女的赐婚已经下来了。什么？莫非母后还是让皇上将那女人赐给了我？不是，皇上是将魏青青赐给了陈郡王。陈郡？本王怎么不知道京中有这号人？是皇上刚封的12皇子南宫硕。南宫硕，他不过就是个有娘生没娘养，皇上凭什么托人我，还将这么好的姻缘赐给了他？好姻缘，王爷，我可舍不得那魏青青了。婉婉，你别多心，在本王心里，任何女子都比不上你。皇上除了赐婚给南宫硕，还有没有给别人赐婚？皇上还将平南侯将的嫡女谢盈盈赐给了周王做正妃，另将江月赐封给了大理寺少卿徐尚臣。还有呢，没给本王赐婚吗？唯独没给王爷您赐婚啊！小子里竟是母后又从中作梗。王爷，我知道太后娘娘看不上我，您千万别和她置气。王爷，您去哪？进宫找那个老妖反驳个清楚。太后又没拦住。母后，你明明说过不阻拦。别叫哀家母后，你已经不是哀家的儿子，你要娶谁，跟哀家没关系。母后，您别装了，若不是您从中阻拦，皇帝为何独独没给我赐婚？混账东西！你去问问皇帝，哀家有没有阻挠？参见太后娘娘，见过齐王殿下。李公公，您怎么来了？
皇上得知齐王殿下进宫，料想一定是为了赐婚之事，特命奴才将圣旨带来，交给齐王殿下。皇上还传了话，让奴才告诉齐王殿下，此事太后娘娘并未阻挠，请齐王殿下谨记孝道。若下次再冲撞了太后娘娘，绝不轻饶。知道了。太好了，皇上终于同意我和婉婉的婚事了。我和婉婉的婚事，哀家早和你断绝关系，大婚仪式自然由你自己操办。哀家可没有这个义务。你好，既然母后都这么说了，那儿子自当操办，不劳母后费心了。王爷怎么这个时候了还是死不悔改？哀家看他一文不名，拿什么操办婚事？母后，这是这次秀女大选定下的位分，您看看可还需要修改？就按这个宣旨下去。若谁还有异议，让他来找哀家说话。那江瑶的位分？哀家此前就劝过你，江瑶愚笨，你封个嫔位不上不下的，正好。母后满意就好。嫔妾给太后请安。平身。姑母，瑶瑶进宫后为何只封得一个嫔位？你为何没在皇上面前为瑶瑶争个脸面呢？放肆！你倒是怪起哀家来。姑母，瑶瑶进宫后倚靠的唯有您，您若是不帮瑶瑶，瑶瑶不得被人欺负死？得了，你那性子哀家不是不知道，你不欺负别人就不错了，谁敢欺负？姑母，那户部的柳如烟身份分明不如瑶瑶，还被皇上封为昭仪，瑶瑶不服。前日我不过同她顶撞了几句，她竟告到皇后面前，还瑶瑶受罚。姑母定要为我做主啊！你心生嫉妒，无故顶撞他人，该罚。姑母当真对我不管不顾？当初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如今你得偿所愿，稍不顺心就跑到哀家面前闹，哀家可管不了。好，既然姑母不肯为我出头，那就别怪瑶瑶告诉皇上一个惊天大秘。秘密？对，姑母，您说这后宫妃嫔充盈，为何偌大的后宫却只有太子一位龙嗣？还是皇上在前底时就同皇后所说？你到底想说什么？太后，这事是谁做的，您心里最清楚了，不是吗？的确是我当初干的好事，也是为了成儿昏了头。所以，你这是要威胁哀家？太后，您是嫔妾的姑母，您若是愿意帮瑶瑶在这后宫站稳脚跟，嫔妾自然守口如瓶。哀家从未做过这样的事。当初你父亲是给哀家出谋划策，哀家并未采纳。不可能！若真是如此，为何皇上只有太子一位龙嗣？是被你给毒害了。怎么，姑母这是恼羞成怒了？哀家念在你是江家人的份上，才让你，否则污蔑太后是什么罪？即便这么重，也该知晓。方若为公。主子，当初下药还是您让我动的手，现在该如何是好啊？警报！警报！男主已知晓此事，仇恨值即将达到200，请宿主3个小时解决。江瑶身边竟有皇帝的眼线，这才多长时间，皇帝竟已知晓了消息。方若，
去把皇后、贵妃还有那些嫔妃都带过来。哦，快！去煮一锅鸡汤，把这丹药放到鸡汤里。太后娘娘，你是要将皇上嫔妃的一锅端了吗？休要胡言，这是补药。奴婢明白，奴婢这就去办。快去，快去！大家好，坐吧。母后可是有什么要紧的事？也不是什么大事，哀家听说了一些污蔑谣言，少不得要澄清一番。这会儿快到午膳了，大家喝碗汤暖暖胃，哀家再说。究竟是何人敢污蔑母后？儿臣即刻将人送去慎司拷打。不急，先喝汤。母后必不会当众对这么多人下手。那本宫便先喝了。臣妾多谢太后。上次若不是太后及时出现，臣妾少不得要被安嫔那贱人污蔑。倒是个明白人，就是性子直爽些。哎，哀家瞧着你们喝也馋了。方若，皇上驾到！母后，不知你宣他们过来，所为何事呀？哀家听说了一些污蔑谣言，说哀家给后宫嫔妃下了药，让他们不能生育。哀家承认自己心肠硬，没少做让你们觉得恶毒的事，但这件事情哀家没做，那就由不得别人往哀家身上泼脏水。哼，朕的眼线都从江瑶宫里听得一清二楚了，太后还不肯承认？太后，臣妾自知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您为何要如此狠心啊？皇上，求您为臣妾做主啊！母后，你当真没有下手？哀家是个敢做敢当的。太医到了。皇上，让太医替大家诊脉吧。若真的下了药，一查便知。皇上，其实臣妾来之前也听到了一些风声，说太后所下之药名为一点红，此药极为隐秘，即便是太医也诊断不出来。就是一点红。母后，朕要你给朕一个合理的解释。皇帝，凡事要讲证据。皇上，臣妾有证据能证明太后手中有一点红。哀家手里确实有一点红，但这药被哀家给毁了。太后说毁了便毁了，那太后又如何解释？为何这偌大的后宫只有太子一母皇嗣？他们有没有中一点红，太医或许诊断不出来，但有一个人肯定能诊断出来。神医薛少。正是。好，李德，去请薛神医来。奴才遵旨。皇帝，哀家可丑话说在前头，若今日薛神医诊断出来这些嫔妃并没有中一点红，那娴妃和安嫔以下犯上，污蔑哀家，皇帝该当如何处置？
如若真就如此，污蔑当朝太后的罪名可不小，朕绝不轻饶。皇上，薛神医带到。薛少，你可有把握？皇上放心，一点红乃是我师叔祖所制，我甚是了解。好，你发回他们看看吧。是。奇怪呀，奇怪，怎么会是这样的脉象？薛神医，他们可中了一点红。臣真是弄不明白，为什么会是如此奇怪的脉象？但肯定的是，诸位娘娘都没有中一点红之毒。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神医，是不是弄错了？若是我们都没有中毒，为何如今皇上只有武太子？臣若没有十分把握，不敢妄言。薛少，你刚才说脉象奇怪，可是有什么不妥之处？怪谁呀？臣只是疑惑，诸位娘娘的脉象都十分健康，为什么皇上只有太子一位子嗣？或许是缘分未到呢。朕从不强求。皇帝，如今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作何打算？是儿臣误会母后了，请母后原谅。贤妃安嫔，你们胆敢诬陷太后，将二人即刻打入冷宫。解除警报。侍女杀怎么样了？回皇上，一点红确实是江素给了太后，但想不明白的是，孤妃们居然没事，想来是太后私底下把药给换了。江素确实不对，先前太后所做那些事情，多半是有江素所为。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5，解决危机，获得大礼包1个。这剑弩竟然能3连发，匈奴号称最强剑弩也只能2连发。有了这个，大齐的军队实力便能大大提升。方若，我在，让易经来见我。是。主子，拿着剑弩和说明书出宫去找秦将军。主子放心，属下一定将东西带到秦将军手中，并配合将军将剑弩批量制造出来。不愧是跟了哀家多年的暗卫，一眼便能瞧出哀家的心思。人手和钱财，哀家都会给你。在剑弩制造出来之前，要绝对保密。是。皇后，恭喜皇上，贺喜皇上！灵嫔娘娘已经有1个多月的身孕了。什么？禀皇上，灵嫔脉象平稳，母子平安。太好了，李德，立刻去内务府挑几件珍稀的小玩意给灵嫔送去。遵旨。皇上，自从一点红的事情过去以后，这宫中2个月已经相继添了5位皇嗣。皇后，不管后宫子嗣有多少，我们的太子是永远的太子。天色不早了，要不我们早点休息吧。
娘娘，恕奴婢多嘴。您只有太子这一个，倒是太单薄了些。不如趁着年轻再要一个，这样以后太子也多了一个助理。从前太医说过，本宫往后很难再有孩子。奴婢倒是知道一个偏方。就按你说的办。不好了，太后娘娘，皇后病倒了。什么？好端端的怎么就病倒了？听说是看皇上此次充盈，也跟着着急，就服用了几副民间的土方子。糊涂！就算想要孩子，也不能听信偏方。方若，随哀家去趟坤宁宫。是。何人？堂祖母啊！叶儿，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堂祖母，叶儿看到一只小狗追着追着不见了，叶儿迷路了。身边竟连一个伺候的工人都没有，皇后竟如此大意。叶儿，你这样一个人太危险了，以后万不可如此。叶儿知错。你若喜欢狗，在坤宁宫养一只便是了。母后被狗咬过，叶儿不养，只看看。这孩子倒是个懂事的。那这样，祖母在慈宁宫养一只，你若喜欢，便来慈宁宫看看，如何？皇祖母真的吗？皇祖母从不骗人。走。小心点。母后，你怎么来了？你都病成这样了，不必行礼。呀，这个时辰你不该在午睡吗？怎和皇祖母一起来了？母后，对不起，叶儿不该偷跑出去的。方才小太子独自一人在假山上玩耍，若不是太后及时阻止，他就要被蒙面宫女给推下去了。叶儿，你吓死母后了，以后万不可跑出去。皇后，你这坤宁宫的守卫怎会如此松懈？你这坤宁宫怕是要好好彻查了。是，儿臣谨记。你若想要孩子，可让太医给你调养好身子。这丹药服下，或可助你有孕。这是哀家从一得道高人那获得的一子丹。当然，愿不愿意相信哀家，就看你自己了。皇后，你是后宫之主，往后做任何事情都需谨慎思量，切莫这么草率了。儿臣受教了。主子，您还真打算养狗啊？哀家什么时候食言过？你别看太子小，是个心里有数的孩子。来来来，快让哀家抱抱。哎呀，你好胖啊！主子说是为了太子养的，实际上自己才喜欢的打紧呢。太后娘娘，太子求见。来得这么快？你们这是何意？禀太后，我们家娘娘这几天宫中有事要处理，想把太子托付给太后您几天。皇后应该是彻查坤宁宫了，叶儿还小，见不得喜。哀家哪有那么多闲工夫？你还是把太子送去皇帝那吧。祖母，叶儿一定会听话的，您就留下叶儿吧。祖母不是答应叶儿要和狗狗玩吗？行了行了，小祖宗，真是别闹哀家了。就这样吧，哀家留你几天。祖母最好了。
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10，信任度加10，目前仇恨值128%，信任度45%，奖励宿主大礼包1个。这个大礼包里竟然有3个小礼包。10颗强身健体丸，太子身子羸弱，这药倒是挺适合他。10颗洗髓丹，这可是习武之人求之不得的神药。秦霄想必用得到。银丝软甲能刀枪不入，上辈子我遭遇了不少刺伤，这件宝贝我可得日夜穿戴。方若，把这药丸放到太子喝的汤里。主子，你要……看你这表情，你该不会以为哀家要谋害太子吧？太子身子骨弱，这是强身健体的药丸。是。太子在慈宁宫每日都做些什么？读书写字，种田遛狗。竟还种田？太子羸弱，身子可吃得消？陛下，奴才偷偷去看过几回，太子殿下比平时还胖了不少。这个太后还真是让朕看不明白。或许太后娘娘并没有什么别的心思，只是单纯觉得太子聪明可爱，才加以照拂。这宫中哪有那么多单纯之事？去，继续派人盯着。遵旨。走吧。你不想让我走吗？不许哭！你这装可怜的小伎俩都用过多少回了？这一次，哀家一定要把你送走，清净清净。走。你怎么口是心非，分明就是喜欢丫的？哀家何时说过喜欢你？你给我走！总之要会再回来的。同样都是3岁大的孩子，我那孽障从小就又讨厌又不听管教。呀，这些日子如何？黑了，壮了，似乎还长高了。儿臣很好，皇祖母跟你说的一样，是个口硬心软的人，对儿臣很好。爹，儿臣见过父皇。叶儿似乎长壮了不少，还自信了很多。太后是会养人吗？父皇，儿臣还想跟着皇祖母多学点东西，可皇祖母总是偷懒，不愿意教人。叶儿，你也太调皮了吧？怎么总能去劳烦你皇祖母的？嘿嘿，没关系的，皇祖母嘴上说我烦，尝一尝总是敢教的。既然如此，那你就常去慈宁宫。你皇祖母呀，可不是一般的女人，她愿意教你是你的福气。太后虽恶毒，但算得上是一位慈母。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10，目前仇恨值118，获得礼包1个。这好端端的，怎么跟天上掉馅饼似的？啊，蔬菜种子也罢，回头把慈宁宫的后院收拾出来，拿来种地，过段时间就能吃上自己种的菜了。主子，主子，
主子，皇上在外边。快，请进来。是。母后，明日便是巡视耕种的日子了。去年您同儿子一同前去，不知今年……皇帝你自己去吧，哀家身体疲乏，就不去了。系统提示：男主在秋收巡视时将遭遇刺杀。如此，那儿子便……哀家突然想到，最近实在是无聊，去巡视耕种，到外途转转也好。太后还是野心不死吗？是。如此，那儿子便下去安排了。巡视耕种耗费精力体力。方若，去给哀家拿3颗强身健体丸，还有1颗气血丹。啊，主子，需要这么多吗？多多益善。来，念。哎呀，哀家真是欠你们母子的。让母后劳累了。也罢，皇后如今有孕，出门前特意让哀家照拂太子。皇帝，你先去忙吧。那有劳母后。真是好皇帝呀！皇上如此亲民，乃大齐之福。狗皇帝去死！回家，回家！呀！回家，回家！先带太子离开。太后，手下带太子离开，你怎么办？这是哀家的命令。是。命令的是什么？竟让伊尔先走。我且过去做做样子，说不定就有大礼包。皇帝，小心背后！呀！别当我吃，快点洗手。母后，母后，母后！母后，你撑住，镇定，不会让你有事的。母后，快叫太医！太不谨慎了，竟阴差阳错替皇帝挡了刀。唉，不过看皇帝这样子，竟有种死灭之心那感。太后如何？太后如果有事，朕要了你的脑袋！皇上，微臣死不足惜，但能否先见一下太后的伤口？放肆！太后，此刻还顾忌那么多做什么？您的伤势重要。微臣冒昧了。太后如何？皇上放心，太后只是轻伤，并无大碍。怎么会无大碍呢？太后受伤的位置明明如此凶险啊！太后似乎出了一些银丝软甲一类的宝物，只有些许擦伤，并不致命。可是太后刚才明明看起来那么痛苦，想来太后对伤痛比较敏感，休息一段时间。下去吧。
差点忘了，银丝软甲我早晚都穿着。这个时候，方才是自己吓自己。哎呀！皇帝，哀家差点忘了，哀家确实穿了银丝软甲。母后没事便好。王祖母啊，哭什么哭？男子汉流血不流泪。你是未来的储君，行事要稳重些。叶儿，我们走吧，让你皇祖母好好休息一下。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20，现任值加20，目前仇恨值98，低于100，奖励大礼包1个，开启商城兑换条件。此番阴差阳错救了皇帝，值了。演出去。这就是系统说的商城和储物空间吗？杂交水稻竟比大气稻子产量多了20倍。此物若是出售海内外，不敢想象得有多赚钱。还剩6个礼包，宿主不继续打开了吗？不了，留到以后想开再开。今日份的惊喜已经够多了。叶儿，这个就是小麦，下次可不能记错了。母后，您不好好歇着，出来做什么？皇帝，这是银丝软甲，刀枪不入。回去之前你穿上这个，安全些。这将世上唯一一件银丝软甲给朕。母后，这太贵重了，您还是自己留着吧。哎呀，拿着吧，别推推搡搡的。哀家向来不信这些。可万一还有刺客怎么办？行了，刺客而已。哀家什么风风雨雨没见过，都是些跳梁小丑罢了。倒是皇帝你是个好皇帝，这全天下的百姓还都指着你呢。母后，儿臣谢过。男主仇恨值减10，奖励礼包1个。这买卖划算。水泥制作方法，太好了！若能用这水泥修路建房，那往后大齐的皇城将固若金汤。皇上，宫外司农司的裴大人求见，若有10万火急的事情，就向皇上禀报。快宣裴爱卿进来。宣裴大人觐见。皇上，臣有罪，辜负皇上所托。裴爱卿，发生何事了？回皇上，你让臣培育的那批粮食和种苗，一夜之间被人全秃了。什么？皇上，昨夜臣和庄子上的人被人全部迷倒，第2日清晨，庄子上所有的红薯都被挖走了，连种苗都没剩下。怎么会这样？这批种子可是朕花了大价钱买回来的，为的便是解决齐国粮食短缺的问题。这眼看就要成熟，究竟是何人会如此大胆？臣有罪，任凭皇上发落。发落你有什么用？粮食便能回来吗？此事朕做的极为隐秘，就连太后都不曾知晓。究竟是何人走漏了风声？听说皇帝最近惩罚了好几位嫔妃，还训斥了皇后。其实不是什么大事儿，况且皇后又怀了身孕，按理来说不该如此大动干戈。许是皇上心情不好。主上，听说皇上去年大费周章获得了红薯苗，今年好不容易结种了，结果却被人一夜之间盗走。竟是这样，
难怪皇帝的火气那么大。奴婢不明白，这偷了粮食也不见拿到明面上去卖，这不是为了赚钱，是为了什么呀？定是被他国之人打了主意。主子，您的意思是宫中有人偷敌卖国？大齐粮食短缺，皇帝此次得到的红薯种子产量极高，断了大齐增产这条路，无异于削弱了大齐的国力。那咱们要不要也派暗卫去搜寻啊？既是有备而来，就不会被轻易抓到。方若，去把皇帝请过来。是。儿臣见过母后。皇帝，听说你让人从番邦那弄来的番薯被人偷了去。太后竟连这也查不到，看来在宫中安排的人手不少啊。是儿子无能，让歹人钻了空子。皇帝此时前来，定然还未用膳吧？不如边吃边聊。母后，这里除了番薯以外，其他是何物？这是玉米，这是土豆。皇帝且尝尝，味道如何？不错，味道不错，还很充饥。皇帝满意就好。实不相瞒，哀家弄到的这些粮食产量，可比皇帝从番邦那求来辛苦培育的要高出不少。哀家在乡下置办了庄子，大面积栽种了这些粮食，今日已经收成了第一批，明年便可大面积栽种下去。母后果真是深谋远虑。哀家的这批粮食产量比番邦那批还高10倍。10倍？哀家知道皇帝不信，稍后让方若带皇帝亲自到庄子上走一趟，叫下人当着皇帝的面挖出来称重，皇帝一看便知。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20，信任值+5，目前仇恨值68，信任值70，奖励大礼包1个。温馨提示：礼包里的东西可随机变动，若宿主在某个阶段需要什么时再拆开，即可获得相应的奖励；若现在拆开，便是随机奖励。还有这种说法？行。哀家现在什么都不缺，就先不开了。加上这一次，一共攒了9个礼包，那就等以后有需要的时候再开吧。娘娘，皇上和方若姑姑回来了，还带了一众大臣。儿臣替天下百姓拜谢太后。臣等替天下百姓拜谢太后。太后接岁，接岁，接岁。免礼。哀家不过是做了力所能及的事。太后的这些种子，可解大齐的燃眉之急。大齐来年必须一个丰收之年呐！是啊，从此我大齐的百姓再也不会饿肚子了，此乃社稷之福啊！这天下是天下人的天下，咱们受百姓的供养，自然也要让百姓过上好日子。皇帝，你虽是大齐的国君，但哀家希望有一天你能一统中原，成为千古一帝。谨遵太后教诲。给皇帝画个大饼，便不会只盯着眼前的仇恨跟哀家的。皇帝的生辰也快到了，这就当哀家
送你的生辰礼了。儿臣谢过母后。秦萧何时才能回京？恐怕还得半个月。半个月？糟了，柱子，怎么了？上一世，秦萧就是这个时候在路上遭遇了敌国的刺杀，受了不小的伤。系统，哀家要开2个礼包。白酒的蒸馏技术，莲花种子，都是好东西，可不是我现在想要的。系统，再给我开一个。太好了，都是上好的商料。一姐，你派人把这些给秦将军送过去。太后，这保心丸明共只有3颗，当年生公主的时候用了1颗，前段时间救太子用了1颗，如今就只剩下1颗了，还是自己留着吧。其实哀家现在有一腿。你别管这些，快去送。哦，是。太后娘娘，皇上来了。母后，齐王最近和江苏走得极近，恐怕不妥，您要不要劝劝？不必管，他要作死，哀家也拦不住。母后，你不必劝哀家，哀家生的儿子什么德性，哀家知道。若真到了那一天，皇帝公事公办便好。还有安乐，他最近出宫极为频繁，似乎和一个姓聂的江湖人士有越界的交情。姓聂？哼，那便是上一世他那聂郎了。那聂女的事，哀家也不想管。她都那么大了，有些后果也该自己承担。太后，这是一双儿女都不管。皇帝，哀家知道你最近要行动。母后是从何得知？先皇给了哀家一支暗语，你也是知道的。不过你放心，若哀家真想阻止，便不会同你挑明。母后放心，齐王是朕的兄弟，即便是要向江苏动手，朕也不至于要了齐王的命。总之，皇帝不必因哀家的缘故有任何质疑。至于行动的时机，哀家想让你再等等。等等，江素手里撕咬了一只禁驹，皇帝如果没有把握的话，不妨等秦将军回来。秦将军是太后那边的，他这意思是想让秦将军助我。多谢母后。皇上，梁国使臣求见。既然梁国使臣来了，皇帝先去忙吧。儿臣告退。齐国皇帝可叫我好等啊！难道这就是你们齐国的礼数？使君这话好没道理。按照礼数，使君出使我们齐国，面见我国国主，理应先递国书。可使君这般突然拜见，又是何道理？哈哈哈哈！你们一个下等！我国国主仁慈，才没有攻打你，安敢在本使君面前拿桥？放肆！齐国皇帝，你这般威风，就不怕本使君回去告诉国主，届时兵临城下，你可别后悔。梁国使君，我看你这次不是为了来出使，而是为了挑衅我齐国，给我齐下战书来的。我们齐国人自有风骨，哪怕战死，不受如此屈辱。不错，我们齐国上上下下就等着你梁国来战。齐国皇帝，
本使臣有些累了，想回使馆歇着。至于借钱财和粮食一事，你再好好想想。王祖母小心点，这么大个人怎么还被卡住了？王祖母，你还真不让人省心，小玉儿如何放心？还是在慈宁宫多住几日子，好好照顾您吧。哼，这满宫的人照顾哀家，哪用得着你这个小家伙？王祖母口是心非，这毛病咋还没改？明明见到玉儿很开心。行了，少给哀家来这一套。说吧，来找哀家干什么？王祖母，孙儿听说今日父皇气坏了，两国使臣要借好多好多的粮食，好多好多钱财。王祖母，你能帮父皇想个法子吗？行，别来套路哀家，哀家没空。王祖母，你这么厉害，求求你啦，就帮父皇想个法子嘛。你这个小家伙，你父皇若是需要哀家帮忙，自会来找哀家。法子有的是，可须得皇帝没了法子来求哀家。你皇祖母真是这么说的？父皇千真万确。主子，要起身了。主子，皇上来给您请安了。皇帝倒是个能屈能伸的。皇帝今日前来，所谓何事？母后，两国使臣狮子大开口，比2年前更甚了。看样子是想操控我大齐的国库。可是我大齐的军力现在不足以抵抗两国，儿臣想请九母秋赐教。你大齐的国力确实不宜开战，不过只需略施小计，便能让他们知难而退。母后是有了计划？不管是粮食还是钱财，哀家一分都不。皇帝要是信得过，这两国使臣哀家来打，你只需配合哀家唱一曲戏。儿臣自当配合母后。方若，竟然能3连败！母后，你是从哪里得到此神器的？这个哀家得保密。不过，哀家已经命人大批量制造了这件弩，今晚第一批就会送进宫。母后是打算以此来震慑两国使臣？不错，得让他们忌惮我们大齐的军事力量，才能让他们知难而退。那就拜托母后。明日再请两国使臣进宫一趟。好，明日朕亲自来接。见过齐国皇帝、齐国太后。齐国皇帝，我们两国国主已经发来了急信，如今我们两国正在打仗，没有粮食，还请齐国皇帝早些借粮给我们，待来年我们收回了粮食，定当如数奉。真是好大的脸！俗话说有借有还，再借不难。你们若真想借粮食，不如先把2年前借的那一批还回来。太后，您这话不对，上次的粮食分明是你们齐国送给我，也正是因为你们的诚意，这次我国开战
才选择正国，而不是你们齐国。所以，你这是在威胁哀家？威胁又如何？你们齐国如今的处境，大家心知肚明。再说了，本使君跟齐国皇帝说话，你一个妇道人家，莫要聘妻司臣。你完了完了，太后找我了！你竟然敢打我！谁给你的胆，敢跟哀家这么说话？哀家打你有？果然是一个聘妻司臣的妖妇！嘴贱！那哀家就替你们梁国国君好好教训你。嘴贱！哀家就替你们梁国国君好好教训你。骂起来！输他了！哎，太后老疼一状啊！太后，你会为你这般作为后悔的。哀家从来就不知道什么是后悔，倒是使君莫要后悔才好。毕竟你做的那些事，哀家要是跟梁国国君透露半句，你恐怕连梁国都回不去了。太后这话什么意思？使君当真要让哀家当众说出来？不必遮遮掩掩，太后有话直说。本使君从没做过什么见不得人的事。使君好大的福气，竟然能跟梁国太子共……太后，本使君刚刚无礼了，还请太后见谅。他是如何知道我与太子妃的事？多亏了哀家上一世机缘巧合之下得知了。使君若能好好说话，哀家定能以礼相待。太后心胸宽广，本使君感激不尽。太后如此，竟然敌我也有眼线。我瞧这太后倒是比皇上威武多了。杀了妖后，替主子报仇！你们是什么人，竟敢刺杀哀家？妖后，我们主子是江北王，你这个毒妇，灭主子满门。今日我们就要血债血偿。这几个刺客演技不错，哀家也便和他们飙戏。一群蝼蚁，强弩队上！只见清河匈奴的神怒有些神似，齐国竟然藏拙拥有如此恐怖的武器。拖下去，喂狗！使君，没吓到你吧？小小插曲，我们接着聊。太后，本使君突然想起还有点事，就先行告退了。2年前借的粮食，本使君回去会提醒国主相还。另外，祝太后万寿无疆，祝齐国皇帝千秋万代。母后，这次多亏了你。太后威武！太后威武！今日之事，多谢母后。小事一桩，经此一遭，梁国定是不敢再犯。太后，怡清，可是水泥的配比已经确定了？是的，已经成功了。不仅如此，庄外的水泥地也已经干了，下雨天再也不会泥泞。太好了，水泥确实是个好东西，不仅能修路，还能建房。母后，这水泥是何物啊？怎么会有如此多的妙物？皇帝不如跟哀家去庄子上看一看。
朕立刻举杯盛满。皇祖母马车跑得好快，一点都不摇晃，坐着真舒服。那是因为我们是在水泥路上走，足够平整，自然就不摇晃了。果真平整的宛如湖面一般，太神奇了。皇帝，有了这水泥，我们以后可以把大旗都修满这样的路，将来去哪儿都会方便很多。过段时间呢，我打算把山上的房子都用水泥建造，建个3层左右，那才气派呢。这么坚硬的水泥，如果用来造房子，想必定然坚不可摧。母后，你又做了一件造福大齐的事。应该的。对了，皇帝，咱们今日穿的是便服，不如找个酒楼用了晚上再回去，如何？一入宫门深似海，我都多少年没出宫了。父皇，我赞成。好，那今日我们便去醉仙楼。客官，真不巧，楼上那张……老子管的是谁？赶紧让他们给我离开！客官，这不行，不成规矩啊！老子就是规矩，赶紧让他们给我滚！这不是张家2房的嫡少爷张耀宗吗？难怪他如此嚣张，他父亲是大将军，姑母更是权倾朝堂的太后。识相的就给老子滚出去！这家伙真倒霉呀，找麻烦能找到皇帝和太后的头上。啊，对了，还加一个小太子。你是要让朕要把我们赶出去？臭小子，这还不明显吗？你要是再不起来，老子就把你丢出去！啊！跟他爹江苏简直一个模子刻出来。分明是我们先来的，凭什么让我们出去？今天这顿饭我吃定了。光说算什么能耐？有本事把我们都丢出去，就知道嘴上瞎屁屁，没种的怂货。这是当朝太后能说出来的话？对，没种的怂货。完了，谁教孩子随谁啊？哼，你个乳臭未干的毛头小子，信不信老子打的你连亲爹都不认识啊？京城天子脚下，尔等安敢如此？老子就是如此了，你怎么着吧？莫非他要认出哀家了？刚才没细看，你这小娘们儿长得倒是还不错啊，就是年纪大了点儿。不过，给小爷当个暖肠小妾，倒是还是不错的啊。江素之教的是什么儿子？是什么人在本王的醉仙楼闹事儿？是什么人在本王的醉仙楼闹事儿？臣弟见过皇上，见过母后，见过太子殿下。你们都下去！回去会不会被爹打死啊？周王好大的本事，出宫短短几年便治下这么大的产业，真是个能耐人。你们母子俩都很有能耐啊。母后过奖了，儿臣也是最近才经营了一些小生意。好，这醉仙楼原先是先皇司库里的产业，哀家还以为是先皇给你们的，没想到是你自己买的。看来正是父皇给的，这么大的产业，父皇也舍得给。看来嫔太妃母子
并不如表面上看起来那么简单。这确实是父皇留给母妃的傍身呐。这不就是了？干干脆脆说出来，免得让人觉得你们母子俩鬼鬼祟祟干好事。母后，方才的事……行了，你们母子俩什么德行，哀家还是知道的，不必解释了。母后，教训的事，儿臣知道错了。不要叫哀家母后，你有自己的母妃，哀家也不稀罕有你这么个儿子。这个妖妇竟然脾气愈发暴躁。你我就是你了。躲那么远做什么？要是真不想让哀家知道，你就能找个地把自己埋起来，缩头缩脑的，真……姑母，是侄儿眼瞎，居然没认出姑母。但是侄儿实在是没想到姑母跟20出头的小姑娘似的，真的是太漂亮了。求姑母饶侄儿这一次吧。虽然是个眼瞎的，但眼光倒是不错。若说哀家的美貌，想当年也是冠绝后宫，不似嫔妃那个无眼女，跟乡下的农女偷进后宫似的。可不是，那平太妃哪能及得上姑母万分之一啊？都是先皇有眼光，懂得如此欣赏，岂有此理！行了，都别站着碍眼了，影响哀家和皇帝用膳的雅兴。是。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减20，信任度加5，奖励大礼包1个。一个大礼包里面有3个礼包，哀家先赞成。你说什么？皇帝以江明珠在醉仙楼用了晚上才回来，还有说有笑的。是的，娘娘。你是不是看错了？皇帝恨不得杀了江明珠，怎么可能有说有笑？一定是皇帝虚与委蛇。娘娘不可能看错的，况且当时咱们王爷也在，李儿也在。是的，娘娘，咱们王爷还被太后训斥，说了。江明珠，你欺人太甚，竟敢这么对付我儿！娘娘，奴婢觉得太后似是察觉了些什么，才这般针对您和王爷。这么看来，事情变得有些麻烦。难道我真的要动用先皇留给我的最后一颗棋子了吗？小妹，二弟来可是说那逆子的事？说是请罪，可他刚刚出去的那副样子，你也不是没看到，不是做做样子吧？小妹，那畜生这次做了这种悖逆的事，我想借这个机会把二房分出去，划清界限。这倒是个好由头，就依大哥的意思。不过，只是分房还不够，最好能把二房除族。这恐怕不易啊！族中还有不少人站在江苏那边。那大哥就从江氏一族里面脱离出来，自立门户。当真要做到这个地步，哀家估摸着皇帝恐怕要动手了，关系变得越近，才能尽量不被牵连。可是不破不立，大哥，都到这个时候了，就江素之前做的那些事，光是诛江家血族都够了。太后娘娘，不好了！何事如此惊慌？大爷要将二爷分出去，二爷不愿意，族里的意见不一，最后双方吵了起来。后来不知怎的，耀宗少爷和耀宗少爷就打了起来，最后如何了？你别吞吞吐吐的，快说啊！最后
我耀祖少爷杀了耀泽少爷。什么？大哥，他何至于此？怎么就舍得耀泽？他孩子最是孝顺不过的。月牙，你可打探清楚了，现场那么多人，怎么能让耀宗杀了耀泽呢？现场事发突然，谁也没有料到。只不过什么？你能不能一次性把话说完？只不过耀泽少爷还没断气。没断气？那你为何说死了？是太医说耀泽少爷失血过多，昏厥不醒，大概率是没了。也就是说，耀泽还没死。给哀家备马。大哥，臣见过太后。都这个时候了，虚礼就免了。小妹，这不是保心丸吗？你为何还有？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保心丸的事情你要保密。耀泽现在应该已经没事了。小妹，谢谢你。大哥，既然耀泽已经没事，那我们接下来就去祠堂，把剩下的事情给解决。小妹，你先回皇宫吧，江家的事情大哥能处理好。大哥，你不必担心我，哀家在宫里这么多年，什么牛鬼蛇神没见过，不过是几个为了利益不肯撒手的族亲罢了。太后千岁千岁千千岁！林珊，今日请族亲们过来，为的什么？想必大家都很清楚。耀宗性情乖张，差点杀了我家耀泽，如此不顾兄弟手足情谊，来日岂不是要杀了我这个当伯父的？大哥，耀宗只是一时失手罢了。江硕，你说这话不觉得很可笑吗？我本来念及咱们兄弟情谊，但你现在还要维护耀宗。大哥，误会罢了。况且耀泽没有性命之忧，我会补偿的。不必说了，从今往后你们不再是兄弟。大哥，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我们江家从此分宗，将会是一家，你江苏是一家，不在乎半点干系。阿奎，气归气，分宗只是小事。我们江家好不容易才有了如今的兴盛，要是分宗，必是元气大伤。太后娘娘，您劝劝族长吧。母后，大舅舅行事鲁莽草率，以他的性子，怎能带领江家走上更高的地位？不如族长就让二舅舅来当。你们还有什么想法，都一起说说吧，哀家听着。我觉得齐王说的对，就该让二爷当族长。我也同意，江硕行事颇有魄力，他带领江家定能更上一层楼。母后，您看看，江家的族老都是这个意思。既然大舅舅没这个才能，那就让二舅舅来当。我要一口一个母后，哀家说过，不再是哀家的儿子，这回来讨什么借口？母后，儿臣知道了，你在生我的气。如今婉婉已经是本王的正妃，她乖巧孝顺。改日我带她入宫正式拜见，母后一定会喜欢。南宫城，哀家没有跟你开玩笑。若是再以哀家儿子的身份自居，休要怪哀家不客气。母后，瑞清。
既然大家都已经说完了，那便轮到哀家说了。江家分宗一事，哀家同意了。太后怎可如此？放肆！哀家做什么决定，还轮不到你来质疑。太后，即便你是太后，也不该违背孝道，跟三叔公这么说话。大齐以孝治国，便是皇上也是如此。太后即便身份尊贵，可这到底是族中之事，还是莫要太后插手太深？三叔公此言有理，便是皇上对太后也极为孝顺，这是太祖皇上传下来的孝之道。好一个倚老卖老的东西！哀家就是不把你放在眼里有什么好。太后，您怎么如此？这让天下人怎么看？帽子倒是戴得挺高的，可你们别忘了，君臣有别。哀家是君，你们是臣，君要臣死，臣不得不死。三叔公，哀家若是要你脖子上的脑袋，哀家若是要你脖子上的脑袋，三叔公，三叔公，太医，太医！这位老人因着负气太过，中风了，他死后再也不能起来了。就这么点能耐啊！哀家还以为他有多大能耐，就这么点胆儿。哀家还没摘他脑袋呢，自己就把自己给吓死。大哥，接下来的事情还是由你来主持，你们可还有意见？夜深了，我们还是回去吧。今日心情不痛快，哀家要一醉方休。主上，您喝多了。你别管，我还要喝。不能再喝了。主子，扶您回去吧。我不回去，我就要在这儿等他秦霄回来。唉，造化弄人。主子，你醒了，以后可不能再喝这么多了。方若，人生难得几回醉，哀家看你就是太古板。我们都忙活了大半辈子了，也该好好享受生活了。不好了，太后，太子被打了。什么？谁这么大胆，连太子都敢打？是威远侯大将军。听说这将军夫人和平太妃素来交好，便将自己的独子接进了宫中，但不知为何和太子发生了口角，然后就将太子给打了。大胆！不过是威远侯之子，连太子都敢打，反了天了！主子，今日之事蹊跷，看来平时站在陛下这边的威远侯，似乎和平太妃有莫大的关系。走，咱们去会会这个威远侯。一个朝臣的儿子打了太子，就这么了结了？哀家听着跟听笑话一般。母后，威远侯是回京数尺，理应嘉奖。况且太子也无大碍。皇后，发生了这样的事，你还如此窝囊，这样便能体现你的仁德了？自己的儿子不护着，指望谁来护着？哀家若是你，谁要敢动哀家的儿子，
哀家就跟他拼命。皇帝，那是你儿子，儿子被打了，当父皇的就这么算了？母后息怒，到底魏远侯他常年驻守寒冷的边境，劳苦功高，如果因为这点小事就责罚他的话，倒是显得朕刻薄寡恩了。听了说的如此冠冕堂皇，你不过是忌惮魏远侯的兵权罢了。母后，你忌惮魏远侯那是你的事，可哀家不管他什么牌面，敢动太子，那就是不把哀家放眼里。易经，太后，你去问问那魏远侯大将军，是不是不把哀家放眼里？既然待夫人进了宫，不先来哀家的慈宁宫拜见，倒先去了平太妃呢？是。人已带到。参见皇上，参见太后娘娘。就是你对太子动了手。是。太后，这事儿都是误会，臣已向皇上解释，皇上已经责罚过臣这逆子。误会。太子自幼明事理，从未轻易跟人动手。即便太子真有过错，那也有皇上教导。你纵着儿子打太子，你真是有不臣之心啊！臣对陛下忠心耿耿，对待提忠心耿耿啊！太后娘娘，是臣妇平日将这逆子纵惯了，逆子还不配向太子磕头赔罪，太子恕罪。魏远侯夫人。你这逆子不知礼数也正常，毕竟有什么样的娘，便有什么样的好。太后娘娘，臣妇方才怕扰了您的清静，才不曾去慈宁宫请安的。哼，不去慈宁宫请安，也去了寿安宫，你是何居心？太子殿下，臣妇与平太妃娘娘是故交，才去了寿安宫一趟。想来太后娘娘心胸宽广，不会与臣妇计较的。皇上都不计较，你太后又能如何？哀家当然不会计较，毕竟你这样的身份不配进哀家的慈宁宫，和平太妃那样身份低贱的打交道正好。难得你有这样的自知之明，倒是比你那蠢儿子强上一些。太后娘娘教训的是。皇上，太后若是无事，臣请告退。魏远侯，这么着急做什么？皇上和太子不计较，那是他们心胸宽广。可哀家舍不得太子受委屈。太后还想怎么？莫非当真要为难一个孩子？就不怕天下的将士寒心？哀家自然不会和蠢孩子计较，但子不教，父之过。魏远侯，给哀家跪下！住手！太妃娘娘，你要救救爹爹！周这个坏女人打得爹爹好痛，你一定要处置她，让她好看。太后，你这样鞭打一个劳苦功高的边关将士，天下人知道了会怎么想？哀家动手是罚魏远侯教子不严，可哀家网开一面，让他父代子过，是哀家仁慈。插什么嘴？插什么嘴？太后，你这样随意鞭打宫妃，你也知道哀家是太后啊，惩罚一个后妃而已。哀家之前就是太给你脸了，才让你敢在哀家面前屡屡放。太后，别太过分。过分又如何？哀家是君，你是臣，你莫非是有不臣之心？
后要责罚，先受着便是。够了，够了！住手！哀家听说威远侯夫人和平太妃是闺中密友，可眼下怎么瞅着威远侯和平太妃更为亲近？可平太妃是先皇的妃子，威远侯莫要僭越才好。我说够了！威远侯，你在干什么？是大将军王回来了。臣林萧参见皇上，参见太后。大将军王，快快请起。见过大将军王。威远侯，不要再让本王对太后不敬。臣不敢。那个贱人凭什么有秦香那样的男人护着？平太妃、威远侯，朕与大将军王还有要事要找你，你们先退下来。臣遵旨。轻点儿！太妃娘娘，您好歹也是先皇的女人，太后也太过分了吧？那个贱人作践我倒也没什么，只是今日皇上在场，竟然没有阻拦。是啊，娘娘，您好歹也抚养过皇上小时候的，往日皇上都会为您说话，为何今日竟是一声也不吭？这么看来，这个江明珠断是留不得。娘娘，您要动手？可现在不是好时机呀！本妃顾不了那么多了，你想办法把东西送到皇上面前，立刻去办。是。这几日便要动手吗？就是最近因为分族的事情提高了警惕，此刻动手似乎不是最好的时机。已经管不了那么多了。说哀家料想的没错，平太妃已经坐不住了，在与她正式交锋之前，先把江苏给她。皇上，您之前让属下查已是楚贵妃的死因，属下最近确实查到一些蛛丝马迹，可是什么？可是如今证据都指向太后。皇上，这段时间太后娘娘的所作所为，属下都看在眼里，所以属下也不知道此事是真是假。谢局长，一定要给朕查个水落石出来。是。若真是害死太后，怎么样，人找到了吗？太后，当初楚贵妃身边的那个宫女果然没有死。这些年，她隐姓埋名，属下从一堆人贩子手中找到了她。贵妃临终前将一封绝笔信交给了她。好，这段时间照顾好她，哀家要让她在合适的时间把这封绝笔信交给合适的人。是。主子，您这次的谋划太冒险了，非得到如此地步吗？方若，你应该知道，我江明珠做事从不拖泥带水，既然要做，就要一次性断清楚，哪怕风险再大，我也在所不惜。平太妃，且看这一次到底谁更胜一筹。你说什么？江肃正在集结兵力。江肃动作越发频繁，似乎察觉到了什么。皇上，江肃狼子野心，国家造反，还望你早下决断。那就动手。李显，你带着羽林卫连夜包围江府，捉拿江家一众匪子，凡有反抗者，格杀无。
李德，传大将军王进宫。遵旨。参见皇上。朕接到密报，江素正在密谋造反。秦孝，你即刻带兵去镇压江素的军队，捉拿江素。臣领命。今夜怕是要腥风血雨。太后娘娘，大将军王的来信。方若，哀家累了，伺候哀家早些休息吧。主子，您不担心吗？皇上真的会放过大爷他们吗？担心又有何用？哀家从未相信过皇帝，之所以和他达成协议，不过是想让他信任哀家罢了。那齐王殿下他……那逆子，哀家早就跟他断绝关系，不许在意。睡吧，今夜不会再有其他风了，好好休息。过了今晚，会有一场真正的迎战要谈。你说什么？都是真的？千真万确，娘娘。皇上听说江素要起兵谋反，不久前宣秦王入宫。此时江家已经被查抄，江素一干人等全部被捉拿。太好了，江苏一倒，本妃对付妖后便容易多了。这一次，我一定让江明珠翻不了身。可是娘娘，楚贵妃身边的宫女还未找到，此事尚算不得稳妥。本妃也想找到那贱婢再动手，但如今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江家若败，若不趁热打铁，恐江明珠东山再起。娘娘言之有理，去办吧。明日将贵妃的乳母送到皇上面前，有了乳母的证词，铁证如山，任他江明珠再如何狡辩，皇上都不会信。是娘娘。江素，朕待你不薄，你竟然勾结外敌谋反，如今还有什么话要说？皇上，你又何必如此假惺惺？若不是你想对臣动手，处处相逼，臣何至于此？莫非还是朕逼你与敌国奸细勾结？江素，你可知朕这个决定也是太后的意思？你说这是太后的意思？这不可能！若不是你不听劝告，太后又岂会舍弃你？太后为何这么做？我所做的那些事，不都是为了江家？我不相信。好不容易才睡了会儿。乾清宫那边的事应该是了了，皇上派人来传话，说江素想见你。走吧，毕竟兄妹一场，临了送一送他，也是应该的。母后。皇帝对我的态度已不似从前，看来楚贵妃的事，他信了。宿主注意，男主仇恨值已增加40%。江素，你要见哀家。太后，臣只想问一句，为什么？哀家早就知道，做事不要太过。你背着哀家做的那一桩桩一件件，你以为哀家不知道吗？但你最不该的是通敌卖国。我所做的那些事，不都是为了你，为了江家吗？别为自己野心找借口。好，好，好，江明珠，你现在对我如此绝情，就不怕我将你之前所做的那些事给抖露出来吗？哀家做事敢做敢当，你尽管抖露。皇上，
本次微臣持笔。李德，母后，还有什么话要说？宿主注意，男主的仇恨值已高达100。既然皇帝这么问，那是已经认定哀家做了这些事情了。难道母后真的没做？哀家只能说，有些事情哀家是做，但大部分都是江素往哀家身上泼脏水。这些姑且可以放，但是朕问你最后一句，朕的母人到底是不是你害的？终于来了，皇帝，哀家纵然不算什么好人，但你也不至于把什么罪名都强加在哀家身上。哀家当年与你母妃是针锋相对，但她的死与哀家没有半点关系。母后应当知道，朕不是空穴来风之人。若没有证据，我不会再问你。就请母后如实回答。哀家素来敢做敢当，楚贵妃的死与哀家无关。不过，当年你母妃死，哀家是高兴。谁让她是哀家的死对头？哀家是妖后，你母妃何尝不是妖妃？怎么，只允许她陷害哀家，就不允许哀家一报还一报？说起来，你母妃那么早就被人害死了，她那点出息全用在哀家身上了，真是没出息。太后如此信誓旦旦，莫非真与她无关？好，儿臣知道，只要母后所言如实，江素提供的罪证，朕可以烧毁，就当不存在。太后娘娘，李贵妃来了。她来做什么？让她进来。太后娘娘，臣妾来是得到了一个可靠的消息，要禀报给太后。啊？太后，平太妃秘密派人接了已故楚贵妃乳母进京。父亲说，平太妃这次是冲着太后您来的。得到了这样的消息，你不告诉皇帝，反倒来告诉哀家，臣妾才不告诉皇上呢。臣妾只想来告诉太后，只因臣妾与父亲都想投靠太后您。啊？我爹说了，人笨不要紧，重要的是看人的眼光要准。我与爹爹都觉得太后您比皇上更聪明。你和李将军当真要投靠哀家？为何？父亲说了，我们行伍出身之人，最敬佩的便是杀伐果决、有骨气之人。当初太后您在太和殿上给那梁国使臣咣咣那2巴掌，打到了父亲的心坎上，故而求太后收下臣妾和父亲。李家愿为太后赴汤蹈火，在所不辞。皇帝现在对哀家什么态度，想来你们也知道，当真不后悔？绝不后悔。太后娘娘，臣妾和父亲能有这样的机会，不知道有多高兴呢。此事还真是神了，莫名得2名大将。既然你们有这样的诚心，还为哀家带来了这么重要的消息，哀家就暂且收下。太好了！从今往后，臣妾和父亲便是太后您的人了。一个贱人傻人，我该不会掉坑里了吧？太后，父亲已经帮您拦截了那乳娘，您放心，我们会。不可！为何？父亲说那乳娘极有可能说出对太后不利的话，
我们不管3721，先斩后奏，才能永绝后患。你们父女俩可真虎啊！主娘的事情，哀家已有安排。你们这样做只会打草惊蛇。啊！太后果然料事如神，这都已有安排了。你现在即刻通知你父亲，收手。是，臣妾明白。皇上，属下的人找到了当初服侍在楚贵妃身边的奶娘，快让她上来。是。皇上，是当今太后害了贵妃娘娘。这真是太后吗？皇上，您一定为贵妃娘娘报仇啊！当年贵妃娘娘不是病逝，是被皇后娘娘设计下要害死的。丈母，太后害死母妃之事，这么多年了，你都不曾透露给朕，为何偏偏这个时候才说？太后权势滔天，当年贵妃娘娘就叮嘱了，在皇上还没完全成长起来之前，万不能透露半个字。丈母，你是怎么到的京城？皇上，是老奴求了平太妃，是太妃娘娘帮着老奴躲过了太后的眼线。又是平太妃，她的眼线竟如此厉害，不仅躲过了太后，还躲过了朕的耳目。张嬷嬷，你很相信平太妃？毕竟平太妃抚养过皇上，平太妃平时对老奴也照顾。是吗？皇上，贵妃娘娘生前最疼爱您，老奴求皇上一定要替贵妃娘娘报仇啊！朕知道。明显，派人盯着张嬷嬷。皇上是不信张嬷嬷。朕始终认为，太后当年没有必要加害朕的。是。主子，那奶娘进宫了。无妨，皇帝如今本就猜疑哀家，债多不愁。先皇对平太妃当真慷慨啊！他将人带进宫，竟然绕过了咱们和皇上的暗卫。不急，他蹦跶不了多久。但愿平太妃被哀家整死的那一天，先皇别从皇陵中蹦出来才好。两位爱卿，你们是朕在朝中最信任的两位大臣。对刚才张嬷嬷招供的话，你们二位有什么说法？皇上，贵妃到底是病逝还是中毒？不如将当年为贵妃诊脉的太医宣进来，问个清楚。拜见陛下。刘太医，朕的母妃当年到底是病逝还是中毒？楚贵妃当年确实是中毒身亡。唉，臣知道必然有这么一天，皇上会问起。当年究竟发生什么事情？你给朕一五一十的说出来！皇上，当年是太后吩咐，臣不能违抗，臣已服毒，以死谢罪。果真是太后。皇上，当年的事情，老臣也知情，贵妃确实是中毒身亡。什么？先皇当年在离世之前，为了怕太后专权，挟制皇上你，所以就手书一封，严禁了当年楚贵妃死亡的原因。
后这个毒妇，亏得朕还这般犹豫，她怎敢如此态度，毒害朕的美妃？皇上，臣知道你此刻定然是万分悲痛，但要找太后报仇，万不可冲动。太后手头不仅有暗卫，还有秦王的支持，若贸然动手，后果难料啊！丞相所言极是，此事须得仔细确保一切平安。陛下，若是要对太后动手，万不可在宫中动手。宫中到处都是太后的耳目，不要打草惊蛇呀。不如在皇觉寺动手。我们提前在皇觉寺安排好人手，时机一到，必能一举将太后拿下。好，朕明日早朝之后，便亲自去慈宁宫请太后。男主仇恨值飙升至188%，宿主即将被抹杀。方若，去，请将人进宫。是。太后有什么吩咐？秦萧莫敢不从。秦王，哀家希望你亲自去庄子上把建造的兵器押运回来。如今宫中正是多事之秋，皇上对太后……放心好了，哀家心里有数。就算皇帝真有那个意思，可哀家又岂是他轻易能动的？是。什么？秦萧竟然离开京城了？正是，说是为了太后去押运东西，但不知道押运的是什么。竟然会有如此巧的事情，倒是免去了朕想法子将他调离京城。看来是老天爷都在帮皇上。主子已经办妥了，不错。有了太医和奶娘的话，再加上本宫之前提供的证据，足以锤死江明珠了。不仅如此，还有先皇安排的陈大人作证，如此便是铁证如山。哼，谁能想到这一切？包括陈大人和太医，都是先皇为本妃的筹谋。是啊，娘娘，皇上真正喜欢的是您，任凭太后和楚贵妃再美，身份再高贵，若不是先皇为了保护本妃，也不会让本妃在后宫的存在感这么低。如今，本妃要拿回属于我的一切了。江明珠怕是到现在还以为先皇喜欢的是她，才独宠于她，殊不知她是先皇为您安排的一个靶子呀。亏他还洋洋得意，不过他也得意不了多久。太后，你这大半夜闯进来，所谓何事？太后，臣妾的父亲得到消息，说皇上调动了大批人马去皇觉寺，恐怕是要对您下手。你父亲是如何知道的？皇上是派臣妾父亲调的兵，还调动了先皇的暗卫，恐怕这一次皇上是下定决心要置太后您于死地呢。哀家知道了。太后，您明日不可随皇上去皇觉寺啊！放心吧，哀家自有打算。太后，您需要臣妾的帮忙吗？你帮忙回去，让哀家睡个好觉。方若，送她回去。太后，那不能去呀！母后，所以您是同意同朕一起去皇觉寺祈福了？为大齐祈福是哀家应当做的。那朕先去备马车了。妖后，这一次朕必杀你，为母妃报仇。
叶青，让皇觉寺那边的人准备。是。参见皇上，参见太后。皇帝不是要祈福吗？早早的把哀家带到这儿，是为何？你们二人来说说，朕把太后带到此处，是为了什么？所以，皇帝只因这二人的胡言乱语，便要给哀家定罪了。母后，难道这些还不够吗？楚贵妃是朕的母妃，你为何如此心狠手辣？皇帝在此做局，不是已经有了决定？无论哀家如何说，你都会杀了哀家。母后，你不是自诩做事敢做敢当吗？如今政治就在眼前，你还要推脱？要杀便杀！哀家中了你的鸿门宴，无话可说。有罪过！真心提起来，母后有恃无恐，原来早早都安排好了呀，都是朕小瞧你。皇帝觉得是便是了，哀家懒得辩。太后，你没事吧？别动！叶青，快保护皇帝！皇帝，你怎么样了？没想到今日竟是这种局势。这伤势不重，怕是不小了。可是怡儿还小，以后气功还请母后尝尝。胡说什么？快起来！母后，今日之事，怡儿可不知情。母后，看在怡儿一直对你孝顺的份上，答应服侍怡儿，还请母后服侍怡儿。放心吧，服下这保心丸，你死不了。哀家都一大把年纪了，就该颐养天年。你们南宫家的天下自己护着，哀家可懒得管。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已从198%降至100%，奖励宿主超级大礼包一个。为什么？为什么朕明明对你起了杀心？你为何还要救朕？哪有那么多为什么？哀家乐意。不管为何，这天天只剩最后一个保险。你既然给了朕这份恩情，朕记下了。皇上情况怎么样了？哦，还好，皇上穿有银丝宝甲，而且又服了救心丸，现在一切很好。太好了！臣多谢太后深明大义，救了皇上。陈大人的礼，哀家可受不得，要折寿了。妖后，你来！
母后，母后，母后！爹，哀家自问对你问心无愧，即使当年与楚贵妃斗得厉害，哀家也没有杀害过她，你为何？母后，不是臣。皇帝不必解释。哀家虽然没有害楚贵妃，但这些年也没有少对你下手。你记恨哀家，也是应当的。哀家不怪你。母后，细痛，说好了假死，为什么还是那么痛啊？母后，不是朕，真的不是朕。皇帝，哀家这辈子命苦，先皇一道圣旨，哀家变成了继后。哀家在后宫苦苦挣扎，好不容易有了一双儿女，却是个白眼狼逆子。皇帝，你虽不是哀家的亲子，但你是个好皇帝。你比哀家的逆子孝顺，哀家时常在想，你若是哀家的儿子，他该有多好。男主仇恨值降低至60%，效果立竿见影啊！得多说两句。皇帝，哀家时常在想，如果你是哀家的亲儿子，叶儿是哀家的亲孙子，那该有多好！哀家羡慕楚贵妃，可惜哀家母后，母后，太医，太医，快去救我母后！太后如果有事，朕要了你的脑袋！陛下，臣医术不精，若能找到一颗人间圣药保心丸，定能救了太后啊！放心吧，服下这保心丸，你死不了。太后把最后一颗保心丸给了朕。回宫，请薛神医。刺杀太后的小顺子，是先皇在的时候，他家里人都死绝了，属下才把小顺子留在了乾清宫伺候。如今小顺子已死，自然是问不出什么来。去，给朕查个底朝天。皇上，陈大人请进。他还有脸？宣陈大人觐见。臣有罪，臣有罪呀，皇上！说吧，朕母妃之死究竟是为何？臣有罪，臣明知道当年事情的真相，却依着先帝的吩咐，未敢吐露真言，让皇上误会太后了。说，当年到底发生什么？其实先帝是为了替嫔妃遮掩，借此铲除太后。你说什么？皇上，先皇当年最看重的并不是楚贵妃，亦不是如今的太后。他之所以惯宠二位，就是为了让二位来以此掩护好寂寂无名的嫔太妃呀，皇上。陈大人，你不是跟朕开玩笑吧？
父皇当年怎会中意平太妃？皇上，老臣若是想撒谎，便一口咬定是太后谋害了楚贵妃，又何必冒着欺君之罪吐露真言呢？所以是平太妃毒害了朕的母妃，再联合父皇，将祸水引到太后身上。他是为了什么？先皇除了将平太妃保护得很好，就连周王也护得极好啊！周王，周王好大的本事，出宫短短几年便治下这么大的产业，真是个能耐人。你们母子俩都很有能耐。原来如此啊！父皇当年先在宫中为平太妃培养安危势力，又在宫外为周王置办产业。父皇，你果真好算计。皇上，是老臣愚忠，是老臣任意死理。就是答应了先皇，就定要做到。方才见到太后如此深明大义，才知道错的离谱。陈大人，如今太后有薛氏已抢救，若有好歹，朕定要你的脑袋。微臣万死难辞其咎。只是皇上如今应该好好的考虑如何处置平太妃和周王了。平太妃这么多年，朕那么照顾她，皆因她抚养过我，没曾想就连这一点。先皇故意制造独宠太后的假象，就是为了让您和太后争斗。这鹬蚌相争，渔翁得利，怕是为了让周王上位呀！你竟如此偏心！皇上当真得手了，娘娘千真万确，咱们的暗卫在皇觉寺亲眼看到，小顺子刺太后那一刀伤及心脉，哪怕是有薛神医在，药中一口气，估计也是挣扎。哼，妖后，本妃容忍了半辈子，如今总算是扳倒你了。薛神医，太后如何了？黑的当年我师祖给我留下了一颗保心丸，到底还是保住了太后的心脉。太好了！只不过太后受伤极重，这段时间一定要严加看守，好生照看。主子，人走了。本来想假死遁走，没想到那家伙手里竟然还有保心丸。主子假死这一招实在太凶险了。主子假死是为了与秦将军双宿双栖吗？方若，别胡说！方若，别胡说！哀家都一大把年纪了，只是不想再操心朝堂之事，退隐山林罢了。那些个儿女私情，我就不考虑。主子还是这么口是心非。太后，不好了，明显已经查到了小顺子的底细。什么？主子，皇上即将知道小顺子是您的人，这可怎么办啊？慌什么？你觉得经此一遭，皇帝还会相信小顺子是哀家的人吗？主子，您这一手，便是奴婢也看不懂了。皇上，查到小顺子是谁的人了？说，竟是太后的人。没想到父皇留给平太妃的暗卫，竟渗透得如此厉害，连朕的人都能瞒得过。皇上，这是何意？明显，父皇留下的暗卫可不止2只。皇上，您是说先皇一共有3只暗卫？没错，
这也是刚才知道的。还有一只便在平太妃那。这件事和先前让你调查太子落水一事情况一样，分明不是太后所为，可所有的证据都频频指向太后。竟是如此，这样看来，这些线索都指向太后，都是平太妃栽赃。去，把平太妃请来吧。是。娘娘，乾清宫的林护卫来了。林护卫，不知何事，劳烦您亲自过来一趟。平太妃，皇上有请。皇上找本妃过去，所为何事？太妃，你去了，自然会知晓。参见皇上。平太妃，朕似乎一直以来都小瞧了你。皇上说什么？我听不明白。平太妃，事到如今，你为何不敞亮些说话？皇上可是听了什么谣言，误会了？陈大人都已经招了，平太妃你还要继续嘴硬吗？平太妃。当年若不是先皇庇佑，后宫那么多高贵的嫔妃，凭什么皇上由你来养育？陈大人恐怕是太后的人，若陈大人想要污蔑本妃，那本妃白服。皇上，我也不知陈大人为何口说无凭污蔑本妃。若是皇上不信，大可赐本妃一杯毒酒，我这就陪了先皇去。平太妃竟如此决绝，这……平太妃，你何故如此惺惺作态？如果不是皇上的暗卫，你无权无势，母足羸弱，如何能够在这后宫安稳这么多年？周王如何能够在外大肆敛财？据臣所知，周王的私库恐怕比国库还要出名吧？老匹夫，你血口喷人！皇上，义清携一名妇人求见。快叫他。宣义清觐见。皇上，臣找到了当年楚贵妃身边的宫女。快抬头！清雪姑姑，陛下竟还记得老奴。清雪姑姑，您是朕的母妃身边的大宫女，朕幼时你没少带过朕，朕自然是记得。这个贱婢，我找了她许久都未曾找到，怎么现在被义清带来了？不对，清雪姑姑，您当年不是在大火中殒命了吗？皇上，奴婢终于等到这一日，求您替贵妃娘娘做主，替她报仇啊！清雪姑姑，你快起来说话，你有什么样的冤屈，只管告诉朕。皇上，当年先帝纵着嫔妃，害死了贵妃娘娘。你胡说八道什么呢？贵妃娘娘自知无法对抗，就留下一封信给奴婢，让奴婢带了回去。皇上，您看了这封信，就全都明白了。你看了这封信，就全都明白了。秦氏，你污蔑本妃！没想到母妃当年竟是因为撞破了父皇与嫔太妃为周王筹谋，才招来了杀身之祸。嫔太妃，你真是好硬的！已经把嫔太妃带下去。皇上，我可是抚养过你啊！皇上，你就饶我一命吧！
看到了。终于有一天，平太妃这个贱人被惩治，您终于可以安息了。没曾想，朕和太后竟然都是父皇的妻子罢了。如此看来，太后果真是委屈了。离下，臣在。彻查平太妃身边所有人，周王终身监禁，势必要将父皇留给平太妃的势力铲除。是。李德，随朕去瞧瞧太后。快！主子，皇上来了！快！参见皇上。太后如何？还和之前一样，一直昏迷不醒吗？皇上，太后这一次伤得真的很重。虽然说薛太医已经为太后保住了心脉，但太后依然虚弱，一直在昏睡。只能这么等。只要能让太后醒来，不管是什么天才地宝，你尽管用。恭喜宿主，男主仇恨值为0，彻底解除危机，获得大礼包长寿丸2枚。天老爷啊，长寿丸！太后刚才是动了吗？母后，罢了，刚才太激动了，没忍住。母后，母后，母后，你终于醒了。皇帝，让你担心了。母后，你醒来便好。你这次让儿臣担心坏了。母后，那个小顺子真的不是朕的人。小顺子当然不是你的人了，因为小顺子是哀家的人。皇帝，哀家相信你。毕竟，如果你真要是哀家，也不至于不承认，因为你和哀家是一样的，敢做敢当。母后，谢谢你信任儿臣。儿臣对天发誓，往后定和母后同心同德，壮大大齐，再不相疑。既然皇帝都这么说了，那哀家也自当跟皇帝一样，同心同德。往后，母后便和朕的亲生母亲一样，没有任何区别。请恕儿臣一拜。这感觉还挺爽。主子，这2日你也算是彻底好了呢。这些日子把灵药当糖豆吃，早好了。皇祖母，依儿，你慢些，千万别摔着。依儿，你皇祖母刚大病初愈，悠着点。无妨，哀家已经好了。李德，太子，哎，走，太子，小心，小心，小心。母后，朕今日前来是有一事要商议。说。先前齐王与萧肃一同谋反，朕没有要他们性命，只是将他们与谢婉一同发配边疆。这2日有人来信说，谢婉他忍受不了边疆的苦寒，非要闹着和离，齐王就把他了结了。当初那2人爱得死去活来，哀家还以为他们能天长地久呢，没想到短短数月就闹得阴阳2隔了。母后，那如今谢婉已死，是不是应该把齐王接回京来？他毕竟是您唯一的儿子。别，
当初他已经和哀家断绝关系，于哀家而言，他如今只是个陌生人，就让他继续待在边疆吧。是。对了，南宫乐那逆女，先前安乐公主与宫外一名叫聂远的人走得极近，母后与朕都未曾多加干涉。可近日，朕彻查平太妃余孽之事，竟发现聂远是平太妃的人。没想到平太妃的手竟伸得那么长。不过，这名叫聂远的人已经被朕处死了，可安乐似乎备受打击，今天早上一直闹着要进宫找母后讨个说法，朕怕他打扰母后休息，就拦下来了。把他和他那没出息的哥一样扔到边疆去。母后，这皇帝，哀家说过，在哀家心里，早就当那俩白眼狼死了，皇帝照做便是。是，母后。秦大哥，这是我从一位高人那得到的长寿丸，你若信我，便服下。明珠，我与你之间还谈什么信不信？秦大哥，你若相信我，我们便再等等，好吗？等什么？那高人说，服下这长寿丸便能活过200岁，且等着江山交到叶儿手中，大齐天下太平，你我便死遁离开，浪迹天涯。明珠，我等你。